基本花费你就是至少要5000万的韩币。韩国就是接到捧花的人呢，在6个月之内就是要嫁出去，要不然你可能会一辈子都。嗨嗨，Hello 们，穷的 Emily 米达。那继上一篇呢，我们讲到了如何申请韩国的结婚签证之后呢，这一篇就要来讲很重要的台韩婚礼如何筹备啦。那当时你们拿到结婚签证之后啊，是台湾跟韩国都有办婚礼吗？我们就是想简单然后省钱，而且南方那边亲友比较多，所以就只办韩国签证。还是会对，但是现在很少，就老一辈还是会拿去对。但是我公婆就觉得没有这个必要，因为就算算也不合，但是都已经要结婚，那能怎么办？而且就是真的就是真的喜欢你，也不会去计较这些东西，所以我们家是没有对吧？而且我最近啦是有这个想法，就是结婚的想法，所以呢，他们是真的有拿去对，而且很妙的是，就是我跟男朋友的出生时间是一样的，就是都是早上6:54这样，所以就很意外的发现，对啊，就很妙，所以就还蛮奇妙的这样。所以在韩国也是有会对八字的部分，只是看各个家庭这样子。对，在韩国是女方来定，他们有一个好日子称为손오는날，但是他这个손其实不是指手，是손님，就是客人。然后这个意思鬼怪，就손오는날就是没有鬼怪的日子，就是他不会妨碍人们做事。搬家的时候会挑这个손오는날，然后但是起事的话也是会挑。我觉得还蛮特别的是，公婆有挑손오는날，可是我自己查的话，손오는날因为我们是看什么农民历，对，但是那个农民历他们挑的那一天呢是不宜嫁娶的啊，对，所以我还是就另外找了另外一天，然后但他们也没有说一定要送龙门奶，就是看我们家，所以还是挑了一个不是送龙门奶，但是在台湾是好日子的时间结婚，对啊，好特别哦，就是没有鬼怪的，没有鬼怪的日子，就是那个不是这个送哦，是客人的意思。我们那个时候是2月开始找场地，7月初的时候办。差不多半年了，但是我就建议就是你至少还是提前1年比较左右，因为好日子已经像我刚刚说的那个松茸的奶，很多其实都已经被挑走了。大概顺序哦，我们是2月找场地，3月看房子嘛，然后婚纱照5月拍，然后婚礼7月，然后因为婚礼的话就是直接去度蜜月，所以也是7月，然后度蜜月回来之后就直接入住，就也是7月，就这样子。而且听说就是你找的场地有一些会有包套，所以基本上他就已经大概帮你顺了一下那个顺序，对啊，你就不用另外去外面找那个找婚顾，因为现在好像很多婚宴场合都是有这个功能，所以找到好的场地很重要，真的，对，就是如果有好的场地的话，就直接帮你包套，然后就全部都打理好这样，对啊，这样挺好的。基本花费你就是至少要5000万的韩币，差不多是台币大概130万左右，就是研究显示出来，基本一般的话，可是你比如说你想要高级一点的饭店，或者是有些人想要从简去教堂办一办就好了，对，但是基本上也要5000万左右，因为你这个场地是有包套的嘛。然后我听说里面包含蛮多的，婚纱、西装、新人妆法、婚礼 MV 布置、电子 CPA， 然后婚礼摄影公司跟主持人这样子，包很多，几乎全包嘞。基本上这些服务它都有，可是婚纱你如果要挑别的这种样式比较漂亮，你当然还是要多花那个钱。它只是有提供这个服务，但是你挑的东西还是要另外，有些是还是要另外加钱。比如说像婚礼摄影公司的话。就是他就给你一个名单，然后他给比如说给你10几20个，那你就自己去找，然后找到你喜欢的拍摄风格啊，或者是地点，就是看你的喜好，然后去挑，然后决定完之后再跟你的婚宴场地去联系，然后他们就会再帮你联系摄影公司，然后再来决定日期拍摄这样子。歌手的话是自己的朋友这样，对，助歌的话就是老公朋友友情赞助。婚宴场他会给你那个整个这个流程，就是韩文的流程，然后你可以有些选择要或不要。台湾亲戚听不懂韩文嘛，所以我那时候是找了就是跟我很好的一个妹妹，然后在这边读书，然后我们两个就是自己翻，然后她帮我去当那个主持人，韩文讲完之后，就我那个就是认识的妹妹帮我翻译这样。因为我就后来的亲友其实没有很多。就主要就是住宿跟机票跟吃东西弄到100万，然后再来是蜜月旅行150万。对啊，因为我那时候有宝宝，所以也不能去太远的地方，所以我那时候本来要去关岛，只是那时候去的那一天台风来，所以就转移，就是直接去济州岛。当天吗？就是去的那一天，就是台风直接去关岛，
所以我们想说就不要太累，而且我就是没有特别要求干嘛，我们就去济州岛，济州岛也不错啊，很好玩啊，超好玩的，对啊，也不错。好像没有哎，这样我好像应该先要一个老公要一下，为什么没有给我？所以是有哪些部分是这样子的吗？啊，男生有准备婚戒啦，对啊，对，他有挑有婚戒，嗯，那什么包包保养品好像是没有哦，老公等一下就回来就看着办，所以也是看就是个人啦，个人的安排这样。那我之前呢有拍一个就是台韩婚礼的就是大不同，那里面就有提到就是婚礼里面的穿搭禁忌啊，然后他们是包白包，而且礼金包多少，他们这边是指单数嘛，就是357这样子。对啊，因为他们就觉得单数是属羊，然后双数是属阴，所以他们包礼金的话就是357十万，可是十的话就是3+7，所以好像听说是这样。对啊，是这样包。所以有一些不同的地方，那大家可以就是看完这支影片以后也可以再复习一下，就是我之前拍的台韩婚礼大不同。那今天呢我们会补充就是在韩国结婚的一些注意事项啊，以及文化差异。那首先第一点呢，就是在台湾的话通常是男生会提着圆圆甜甜的水果礼盒或蛋糕到女方家提亲，但是韩国好像不太一样。我们家是只是吃饭讨论婚期，他们会挑一个比较高级然后安静的场所，然后就是吃饭啊，然后讨论一下婚礼的事宜这样子，所以这是稍微有一点不一样的地方。台湾结婚的话通常是男生要向女方下聘，然后就是证明他有能力可以照顾女方这样子，但是韩国是整个相反过来的样子，就是女生要送婆家。我们这边是给了一笔费用，婆婆分下去，然后他们自己去按照喜好去采买这样。对啊，基本上就是大的东西男生买，然后小的什么家电啊是女生安排的。但是现在大部分都是共同平分这样。现在我听到的都是就平分，然后共同支付这样。没有哎、欸。对啊。好像韩国的婚礼比较简单。双方一起去婚礼会场，然后就进行婚礼。古代的话，我听说也是一整天那种什么迎娶啊，干嘛干嘛，跟台湾一样，什么有拿着一只鸡什么什么的。你们可以去那个民俗村玩的时候，就会有这个可以去参观。那越来越年轻人越来越走西式化，就在教堂啊，就简单的，就简单，不会搞了一个一天。因为像台湾文定，有的人是文定跟结婚不同天，这边没有文定。对，然后还有迎娶啊，还要闯关什么，所以就很不一样哎。韩国真的简单很多。对，第一个进场的都是双方的妈妈，就是他们会牵手走进去，然后走到前面之后，他们就是点那个点蜡烛、点烛火，然后这个意思就是象征着开启新人光明美好的未来。对啊，还蛮有意义的。祝歌就是请你亲朋好友去帮你唱大概两首歌，或者是现在我们那时候有也可以选那个歌舞剧形式，就是可能新娘入场，然后就会有歌舞，他们就会有歌舞剧演员去跟你互动，然后把你带进场。那时候本来是选这个，然后后来婆婆就觉得婆婆参加很多那个亲朋好友的喜宴，然后就觉得那个很吵，然后老一辈的又听不懂，不喜欢，所以我们就是后来还是选择祝歌。仪式结束之后呢，会进行亲友大合照，先跟公婆跟娘家这边父母亲一起照相，然后再来整个全部的亲戚，你说表哥表弟堂兄堂姐，然后再你全部上台照，然后之后呢，结束之后他们就是可能会去拿着那个团券去吃自助餐，然后后来之后最后一趴就是新娘跟新郎的好友上台，然后那时候就是那个时候就是丢捧花啊，对，然后而且我听说韩国有一个捧花的诅咒，对，韩国就是接到捧花的人呢，在6个月之内就是要嫁出去，要不然你可能会一辈子都没办法嫁出去，这样压力好大。对啊，你们接过蛮多的。应该没有人敢接吧？但是像我今年5月就有接到一次，所以我就很紧张，这样很恐怖哎，压力超大的。但是文化不一样，所以其实也不用特别在意这个东西。照完合照之后，大家就是各自去吃东西了嘛。对。然后这时候新人就会去换韩服，
然后接下来的流程就是，他会去那个餐厅，然后去主桌去就是谢客，就是谢谢你今天来啊，什么什么。所以那一天就是到后面就是其实也很饿，就跟着公婆这样就谢谢大家来，然后这样子。你谢完客之后，古礼是私人行程，是只有双方的亲戚才能参加。然后他这个古礼就是原来是佩佩啊，佩佩，他就是穿的，就是你们可能有时候在看到那个。照片是新娘这边有两个，然后穿那个两个红红的，然后穿那个，然后行礼，然后这个意思就是女方正式第一次，向男方的家长长辈行大礼，然后后来就会有奉茶仪式，然后他们就会端着一个像布匹的东西吧，然后你的公婆就会在那个布上面丢红枣或者是丢礼。红枣代表生男生，栗子代表生女生，所以会有这一步。有小 baby 嘛，然后但是你那个时候那个古礼就要一直行大礼，而且我看那个电影里面有演，就是男生要背女生这样。对啊，就是你电影里面看到那一种，然后公婆就觉得就很累，而且你有小宝宝，然后就不方便这样。对，我们就取消了那一趴。是有需要准备喜糖、喜饼之类的东西吗？我们家是有，我妈妈直接从台湾扛那个喜饼跟喜糖。真的？对啊，但是韩国好像是没有。没有谢卡，没有喜糖。结束之后呢，会给亲朋好友米糕类、甜糕，100份啊，然后送给那些有参加过的。婚礼结束之后就直接去蜜月了。对，基本上是当天，或者有时候在韩剧看完就是结婚电影之后，他们直接就是外面坐那种加长厅，直接去，然后直接行李扛着就去蜜月。然后照我老公的说法是，因为这边的假好像是从婚礼当天或者从婚礼隔天开始给你一个礼拜的蜜月假。韩国的蜜月是这样，好快哦。在韩国的话有新蜜吗？没有，但是有那个帮忙你的大婶，就是 Tommy 阿舅嘛，然后就是帮你提婚纱啊，然后帮可能妆有点花掉，他帮你拿着那个稍微补棉花棒，擦一下，或者是稍微补，就很简单的补，不会像婚蜜一样又把你整套头发重用啊干嘛的，没有，就是稍微这样补一下，所以他们都会交代你流程有拜亲恩嘛，就是跟爸爸妈妈拜别这样子。然后就还是说，等一下不要哭，我帮你妆会花。还说不要哭，不要忍住哦，要忍住哦，然后不要哭哦。天哪！对啊，因为他们睫毛膏好像没有特别防水这样子。哦，礼服只要准备两套就好了嘛，就是婚纱跟韩服。对啊，就基本上就是仪式穿着白纱30分钟，然后跟谢客穿韩服，差不多就这样。就两套就够。跟台湾不一样，台湾是要准备三套，就是对啊，就我觉得台湾很累，对，而且花的钱应该也是多更多这样。好的，以上就是台韩婚礼筹备的注意事项跟文化差异啦。那希望这个资讯对大家有帮助喽。那如果说你还有对于就是台韩婚礼有一些问题很好奇的话，你可以在底下留言，或者是看 Yanny 的那个官方粉丝专业。对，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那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也欢迎按赞、分享以及订阅我的频道，还有 Yanny 的粉丝页，要记得去按赞哦，我放在资讯栏底下这样子。好的，那就下次影片见啦，拜拜。